山、海、河、田。新系的自然随着季节更替，景色也不断变化。春天，期待化雪的花簇一起灿烂盛开。在地理形状南北向细长的新系，樱花可以盛开一个月以上。新系县的郁金香鲜花出货量为日本第一，由郁金香制成的花卉绒毯更是美丽的无以伦比。海岸线长达330公里的新系的夏季，碧蓝的大海，被大浪冲蚀而成的奇石，白色的沙滩，还能欣赏夕阳入海。新系的秋天是收获的秋天。新系引以为豪的月光大米，稻穗低垂，田地被染成了金黄色。迎来越冬的候鸟，新系就变成了一片银白的世界。雪一直悄无声息地下着，为新系带来各种各样的恩惠。